你们期待已久的小丑鱼终于到货了。正当我准备把鱼放下去的时候，我才发现昨天放下去的西瓜刨已经凉拌了。啊，真香！我就知道该来的还是会来。不过你看这火焰虾一点事情都没有，还有海螺跟海星看起来都很健康。看了一下鱼缸中的盐度刚刚好，看来问题也不大，过温过水已经差不多了。而且这次我还买了海葵，我很期待把它们放下去之后到底是一个怎样的效果。先来看看小手鱼怎么样了。说实话，这也是我第一次这么近距离接触小手鱼，但也比我想象中的小很多。再来看看小手鱼的好搭档，没错，这就是海葵。卖家说啊，这是荧光海葵，看起来还真的有点荧光耶。这里还有一个迷你版的，暂时就先这样放到珊瑚上就可以了。这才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你看这海葵的变化有多大？我也顺便查找了一下小丑鱼的生活环境，但作为新手小白，我也是第一次养小丑鱼，不知道有什么需要注意的没？来吧，先拍张照片记录一下。这已经是挑战养100种鱼养的第12种鱼了。最后你们还想看我养什么鱼啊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。